傅帅，这3000兵马咱不要了，丙子营咱也不要了。那你要什么呀？咱只要18匹战马，18位兄弟。立德折戟沉沙志，骁将18踏城池。大家好，我是安明虎。朱元璋到定远出差，刚回到濠州城，就听说义父失踪了，快马加鞭回到帅府。此时的郭天旭已经摆烂了，除了派人四处寻找老爹，剩下的计策就一个字儿：等。见到朱元璋回来，仿佛抓到了救命稻草一样，兄弟，咱爹没了，咋办呢？朱元璋稍加沉思，第一，马上把寻找义父的人都叫回来，不能让其他各部知道咱群龙无首，避免他们落井下石。第二，初步判断义父在孙德崖手里，能降住他的就一个人，彭大帅，自己带人去彭大帅府求他出面相助，这也是唯一的机会了。元璋兄弟啊，你看现在帅府就这一营兵，你又要带走我这儿。朱元璋嘴角划过一丝清风，哼，怕我兵变了，直接卸下武器交给郭天旭。放心，俺一个人去。扭头出了帅府，这前脚刚出府门就被马秀英给抱住了。此去凶多吉少，记住一句话，你若有个3长2短，我绝不独活，去吧。朱元璋心里一暖，放心妹子，哥要饭的时候学过降龙十八掌，一人独闯聚贤庄，豪战天下群雄，眼皮都没眨一下，这次小场面。说完扬长而去，但是心里多了几分牵挂，同时也少了几分鲁莽。这就是明事理的女人的重要性。彭大帅府朱元璋开门见闪，俺义父失踪了，不出意外就是孙德崖搞的鬼，今天他若吞了俺们郭部，明天就会吞并其他两部，最后必定是您。眼下濠州50000义军，25000都在您手里，若您能及时出手摆平孙德崖，一可以避免义军的自相残杀，二您的威望会直线上升。俺义父还说了，准备在下次大会上与李大帅合力拥护您为彭怀王，这不准备来跟您通个气的路上就被孙德崖给绑了吗？快起来。子兴真有这意思推我为怀王？如果总帅不信，可以马上去问李大帅。李大帅当场就说，老彭做怀王当之无愧，就怕有一个人会不服。谁不服？还能有谁？当然是孙德崖了，他连做梦都想称王呢。来人啊，在召集龙虎二营弟兄，包围孙德崖府。两队人马穿大街过小巷，来到了孙德崖总部，可是大门紧闭，不像造反的架势。这朱元璋再显一计，让彭大帅在外面等着，自己孤身前去要人，若冤枉了他，他必定暴跳如雷，将自己赶出门外，若义父在他手里，自己也定难逃一死。半个时辰之后自己没出来，就说明了一切，您呢直接评判就完了。不过你此去是拿自个儿的命去投石问路，太危险。郭大帅是我的义父，如他有不测，我理当生死与共，只是事后还望老伯为我们主持公道。说完一拱手进了孙德崖的帅府。看着孤身入虎穴的朱元璋，孙德崖佩服他的同时也直言不讳，那郭子兴就是老子抓的，怎样？朱元璋笑了笑，我没想怎样，今儿来的目的就一个，讲和。只要您孙大帅放了郭子兴，俺们立马退出濠州城。您也知道，若俺义父死了，两家真要死拼起来，你们也未必能占多大便宜啊。他会同意吗？我这来不就是劝他的吗？我义兄郭天旭说了，义父若不同意，他直接篡位，这事儿他定了。这等儿子真是禽圣不如啊，他老子命悬刀口，他还想着夺权了。早有风传说郭家父子不和，看起来是真的了。好，我准你去见郭子兴一面，好好的劝说他。牢房里见到朱元璋的郭子兴彻底崩了，心底唯一的希望就是靠他朱元璋翻盘。现在好了，留那个不争气的儿子在外面，这不是天绝我郭子兴吗？朱元璋安慰道，义父别急呀，好戏在后头呢。看着朱元璋坚定的眼神，不知道为什么郭子兴这心里啊就是有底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半个时辰很快就过去了，这外面的彭大帅也没有食言，带兵冲进了孙德崖府，以兵力优势成功将其拿下。孙老弟如果一意孤行，那么除了玉石坚坟之外，你也是必败无疑啊。好，我放人。朱元璋说过，天下的义军本是一家，不应该血刃相向，
最后决定将孙德崖部驱逐出濠州城。这郭子兴也借机发挥，与李大帅共同推举彭大帅为彭怀王。这濠州城五个大帅，孙德崖没了投票权，彭大帅也不会否决自己。最后3-1，彭大帅成功称王，一体节制濠州城所有义军。谢彭兄赏茶。在庆功宴上，彭怀王对郭子兴说了一番话：那朱元璋有情有义，有勇有谋，将来的成就必在你我二人之上啊。此时濠州城外，朱元璋带着部下送孙德崖最后一程，理由是怕有些人在您落难之时落井下石。其实内心的想法是想成大事能多一个朋友，绝不能多一个敌人。送完孙德崖回到帅府，郭子兴已经等他多时了。自从听完彭怀王的话，他这心里始终没底儿。都说功高盖主，以他朱元璋的能力，有没有窥视帅位的可能呢？今天等他就是为了一探究竟。元璋啊，兵马匆匆耽误了我多少读书的时光啊。我心里一直有个梦想，那就是远离尘嚣，重归书宅，该多好。副帅，你还得带领我们大家伙打天下呢。可如今我真的要躲进书宅以诗书为伴了。朱元璋听令，末将在，本帅决定退出江湖，找你继承帅位，统掌我部全体义军。什么？找你继承帅位，统掌义军。这事出反常必有妖啊！以朱元璋那细腻的心思，大抵猜到了郭子兴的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了。他相信自己的才华得到了他的重视，但是郭天旭没有到无可救药的地步，怎么可能轮到自己呢？那就只有一个可能，试探。所以一句话，自己的一切都是义父给的，您想归隐与书为伴，那还有天旭哥呢，自己必定赴汤蹈火，辅佐其忧，继承帅位万难从命啊。朱元璋的每一句话都说到了郭子兴的心坎里，一颗悬着的心也落了地。朱元璋听令，末将在，找你为我义军副帅，协助我统掌义军。义父，我，你要再敢推辞，你就不是我的义子。元璋遵命。从郭子兴被绑架到今天升任副帅，整个过程下来，朱元璋得到了怀王的赏识，孙德崖的感激，还有义父的信任。让我想到一句话，大智慧是天生的，读书读不出来。这放下了心的郭子兴决定实施朱元璋在上级说的计划，拨给他精兵3000，去定远滁州发展新的根据地，与濠州形成犄角之势。你看如何啊？遵命。太好了，咱大哥不但成了副帅，还有了自个儿的兵马。这有了精兵远远不够，所谓千军易得，一将难求。他决定向郭子兴再要几个人，常遇春、耿炳文、唐圣宗、邓玉、陆中恒、刘子义、王玉芝、曹震等18个人。这些人个个勇猛，而且是过命的交情，以后培养成将才，就算10万、100万的大军也可以轻松驾驭啊。这马秀英接茬，有了18猛将也不差我一个人啊，俺也要去。我都把夫人给忘了，您是咱的主子，当然得带上您了。一旁的汤和泼了一盆冷水，谁去啊，你都去不了，只有嫂子你留在了濠州城，郭子兴才会放心让大哥带兵发展。说白了，你就是人质啊。马秀英黯然，但他懂得轻重，让朱元璋放手去干，只要记住这濠州城里还有一个傻妹子和一头小猪崽在等着你就行了。朱元璋一愣，再傻也明白了，俺老朱家有后了。我敬你。哎，对，嫂子，嫂子，我们敬你，我们敬你。这眼瞅着到了出发的日子，没想到他郭子兴一改当日口风，3000精兵没了，只答应给他饼子营的500老弱残兵。为啥呀？因为他郭子兴耳根子软，被郭天旭灌了几碗迷魂汤，说他朱元璋野心大如天，岂会因为一个女人久居人下？真让他站稳了脚跟，以后你俩还不一定谁叫谁爹呢。听儿子的，你就给他几百残兵，让他高不成低不就，永远离不开你。这朱元璋不知道义父为何突然改口，但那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500老弱病残除了浪费粮食，就只剩拖后腿了。所以副帅，这3000兵马咱不要了，饼子营咱也不要了。那你要什么呀？咱只要18匹战马，18位兄弟，这样反而行动自如，毫无顾忌。那这我都写好了，您看。汤和、徐达、常玉春、邓玉、
个个是骁勇善战啊。父帅，我别的什么都不要，就要这十八位兄弟，恳请父帅准许。好，就冲你这种雄心，这种眼力，我都给你。谢父帅。去往定远的路上，十八匹战马，十八个人，虽说少得可怜，但气势直冲霄汉。十八个人，十八柄战斗，一路杀进定远城，所过之处势如破竹。守城援军死的死，逃的逃，没成想一骑驴的中年人踏着满地的死尸，淡定自若地打城外进了城。不难看出，此人见过大世面，绝非常人。哪位先生尊姓大名啊？老朽李善长，在下朱元璋。下集有了李善长的加入，让朱元璋如虎添翼，一举攻下楚州，招得精兵20,000余，势头稳压郭子兴。父帅的军令，元璋没有不从的。好，我宣布，楚阳所有兵马一律归我所掌握。